铁都说我飘了，不怎么吃辣了。接下来个狠的啊，加点辣。少放点芥末，待会把自己呛了，老铁也不给你双击。吃海参必须吃6根筋的啊，才知道营养价值的所在。哇塞，我老公可说了，这个视频双击过500，明天来一个更大的。双击。咱家老铁都说我飘了，最近不怎么吃辣了。接下来个狠的啊，加辣。别再放了，放那么多，老铁会给你双击吗？必须加芥末啊！再放芥末，嗓子都气坏了。只要老铁能给我双击就可以。不吃辣，我家老铁是不会给我双击的。今天来个狠的啊！觉得我够拼的老铁，给我来个双击。如果我能蒙得下，请给我一个双击；蒙不下，一个双击我都不要。有位小哥哥私信我，如果我能再次挑战一口吞3个头，就会给我很多的双击。那个小哥哥你在吗？我来了啊！等一下，想要咱家小哥哥的双击，这点辣也不够啊。好了，够了，这样咱家小哥哥才会给你双击。我来了，准备好你们的小爱心。我的天哪！
今天来解剖一个大的啊，看这个白丝里面是什么样子啊？哇塞！这个大。都说我不够拼，今天俺们来拼一把，觉得我够拼的，一定要给我来个双击，加点辣。太辣了。双击，一口蒙，蒙得下几个双击，蒙不下一个双击我都不要。双击！有位小哥哥私信我，只要我吃麻辣鸡排就会给我双击，真的吗？那个小哥哥在吗？我来了啊！哇塞！搂它！哇塞！哦，酱香面包蟹，感觉有实力的老铁对着屏幕猛怼两下啊！这个刺够不够多？够不够长？如果能开得开，一定要给我个双击，鼓励一下，感谢支持。双击！感谢咱老铁让我吃到了这么大的皮皮虾。这个视频能过1000的话，明天给你整个10斤的大龙虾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说到做到，靠你们了。肉质鲜美。